iCar V23要不要装底盘护板？大胡子今天给大家讲明白。iCar V23这个车底盘比较高，原厂呢看得到是有2块塑料的护板，前面1块，后面1块，中间电池了，下面也有原厂的防护。但是新能源车最贵的东西在哪儿？最贵的东西一定是电池，但电池又在正下方，所以是很有必要去安装底盘护板的。单靠原厂这种塑料板的防护远远不够。不然的话，磕坏一次电池，你可能能买1车这样的护板。我通过很多的一个比对，推荐就这4件套，从前护到后，材质用的是铝镁合金，轻量化，重量非常的轻，比较坚硬，然后散热好，每一个细节都要考虑的非常周到，不要只图便宜。有的人用铁板会长锈，有的人用钢板太重，增加了电耗。那么像这种铝镁合金的材质是非常适合的，推荐大家安装。要想车子多开几年，一定保护好你的底盘，所以勤开护板，大胡子推荐。